你有没有发现，美国空军最近的动作有点反常？B-21突袭者这架新一代隐形轰炸机，从一开始就走低调路线，测试悄悄飞，照片模模糊糊，连飞行视频都像是特地调暗了亮度。但现在突然发力，量产提速，预算翻倍，像是要抢时间一样，把它尽快塞进战场。这不是普通的军购加速，而更像是一种战略上的应急换挡。你看，2026财年，美国国会通过的预算案直接给 B-21项目追加了45亿美元，这是什么概念？整个项目的年度预算翻了1倍，而且有近一半的钱是专门用来加快生产速度，不是继续研发，不是解决问题，而是明确讲了，我要快点做出来。更关键的是，这个速度并不是硬推出来的，而是因为项目本身进展太顺利了。过去很多军工项目都卡在早期测试期，造出来的飞机不过是个飞行壳子，要修修补补好多年。但 B-21不一样，它从设计之初就用上了数字孪生技术，在虚拟环境里先跑过1000多个小时的飞控与航电测试，问题提早暴露，提早修正。所以现在这些试飞机离最终实战配置已经非常接近，连空军高层都罕见地说出一句对项目表现非常满意。你知道军方要讲出满意2个字有多难吗？他们更习惯说仍需努力，具备潜力，正在克服挑战这种官话。但现在美军不但说满意，还配套砸钱，还拉高产能。说白了就是 B-21已经做好准备，只等一个契机上场。有分析甚至直接推测，空军的这个节奏变化可能不是为了2030年代准备的常规换代，而是为了一种提前进入高烈度对抗的预案。换句话说，美军内部也许已经判断，有可能会在比预期更早的时间点就需要用到这种穿透型战略平台。所以别以为这只是造飞机快了一点，这更可能是一个战略信号，一场更接近现实、更贴近战场的未来战争正在被预演。你以为 B-21只是 B-2的翻新版，升级一下隐形能力，多贴几层雷达稀薄涂料就能上战场？那你可能严重低估了它的野心。B-21不是 B-2的第2季，它更像是一台飞在高空的战场黑洞，不是因为它能躲，而是因为它能吸收一整个战区的信息、权力和杀伤流程。先说最基本的隐身。按照空军内部的说法， B-21采用的是下一代材料与构型，它不是简单的看不见，而是连被探测的机会都没有。就像从头设计过的隐形哲学，不是降低雷达回波，而是让敌人的雷达系统根本无法感知这类目标的存在方式。然后是它最让人震撼的部分，它不只是个轰炸机，它是一个多功能超级节点。第一，它是个会思考的侦察机，它内建的 ISR 系统被称为是作战飞机史上最先进的一套，意思是连 2C135、E8 这类传统侦察平台都要靠边站。在一个 AR、AD 反介入区域拒止环境中， B-21可以自己找到目标，分析情报，不需要卫星或指挥中心喂信息，它就能一边飞一边侦一边打。第二，它是个空中指挥所，它能充当战术网络的协调者，连接无人机群、第5代战机，甚至是地面部队，把信息、目标和任务在空中重新分配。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艘隐形空中航母，无人机是它的舰载机，有人战机是它的僚机，整场空战由它在高空操盘。第三，更离谱的来了，它可能是史上第1架能带空对空导弹的轰炸机。美方官员不承认，但多家分析机构指出， B-21的内挂舱已经被设计为模组化，只要任务需求调整，它可以执行拦截高价值空中目标的任务。这意味着，如果战场需要，它可以在完成远程打击的同时，顺手把敌方预警机、加油机甚至无人机编队一锅端。最后，它甚至能在不联络地面、不等 HQ 指令的情况下，完成整条杀伤链的闭环。识别、跟踪、攻击、评估、反馈，全部自己完成。以前这种能力是整个联合作战系统拼命努力才有可能完成的，现在 B-21一架飞机能搞定。
说的极端一点，它可以不靠人类网络就完成一场局部战役的关键打击环节。所以说 B-21 已经不是轰炸机这个范畴能描述的东西了，它更像一个空中战争操作系统，自己找目标，自己组织打击，自己指挥作战，甚至还能拉一堆僚机陪打。说白了，这玩意儿不是飞在你头顶，而是压在整条战场链路的上游，敌人能看见它就已经算成功了一半。可问题是，它不让你看到。你知道吗？ B-21 真正可怕的地方，不是它躲得多好，也不是它打得多狠，而是它能打得非常远，深入敌人最深的地方，而且你根本打不到它。我们讲过 A2AD， 就是反介入区域拒止，简单说就是俄罗斯这些潜在对手在本土周边布下密密麻麻的导弹网、雷达站、防空阵列，目的就是让美国的航母不敢靠近， F-35不敢深入。但 B-21 的设计初衷就是把 A2AD 直接无视掉，它可以从美国本土起飞，跨洋过海不加油，直接飞进一个敌人最不愿你靠近的地带，比如莫斯科伊朗的指挥中心附近，在那里执行一次极具战略威慑力的斩首打击，然后全身而退，像幽灵一样不留下任何雷达痕迹。这就是战略资产的定义。跟 F-22、F-35 这种战术飞机不同， B-21 不是用来在第一线缠斗的，它是用来撬开整个战场剧本的第一幕的。你可能还在侦测敌人兵力分布，它已经炸了对方的指挥中枢和弹药厂，而且它不是一次性的王牌炸弹车，它是可持续部署的远程平台。美国空军设计它的思路就是可以长期存在于一个高威胁空域之外的灰区，随时发动攻击，但不暴露自己。用一句话总结，别人都在地图上找落点，他已经进入你家地下室。更可怕的是，他能把比任何轰炸机都多的精准弹药送进这种争议空域，不是大面积轰炸，而是精确到这栋楼、这个机库、这个防空雷塔。这种点杀式打击配合隐身突防，敌人想拦都没得拦，根本不知道你来了，也不知道你打完什么时候走的。这就不是战术压制了，这是战略等级的羞辱。 B-21 这种飞进你家拔掉你主电闸的能力，让它成为美国手上的一张高威慑、高可用性、高保命率的底牌。所以我们得换个角度看它， B-21 不是一架炸弹飞机，它是未来冲突的前奏，它的起飞就是敌人国家进入失控倒计时的开始。很多人都以为像 B-21 这种战略级平台，从原型到服役，怎么说也得10年起跳。但现在你去看美国高层释放的信号，几乎可以说是一不小心就提前服役。空军原本的时间表很保守，说是2030年出具战力，逐步替代 B-2 和 B-1B。但就在最近，有军方官员暗示，如果需要， B-21 明年就能作战。怎么可能啊？你不是才刚试飞第1架吗？好问题。但别忘了， B-21 是整个美国军工系统第一次从设计到测试全面数字化的一款战机。意思是它在真正上天前，已经在虚拟战场上飞了成千上万小时，从航电系统到机动测试都被数字孪生系统预演过。测试平台上的那些问题，很多在上线之前就修掉了。所以现在诺斯罗普、格鲁曼交出的测试机几乎就等于正式服役机，甚至连空军自己都说，这2架测试原型只要拔掉几个传感器，拆掉测试用空速管，立刻可以上战场。换句话说，测试就是作战预演，预演就是战力部署。而且它不是一个人在战斗， B-21 背后是一整套同步建设的高效产线加人员培训加后勤保障。如果突然需要上战场，不只是飞机能飞，而是整个系统能跑。这让我们必须重新定义作战准备这4个字。传统作战平台是完成测试、调整、投产、培训、成军。B-21 是测试就是作战，训练及部署，工程化及战力。所以你可能看到这样一幅画面，在某个突发危机中，美国并没有派 F-22 和 F-35冲锋，而是直接派出那2架测试编号都还没擦干净的
B-21执行一次你永远不会在新闻上看到的任务，而这一切可能就发生在你刷下一条视频之前。有不少声音说 B-21虽然隐身智能能打能控，但它的载弹量不如 B-2，甚至只有 B-2的一半，这到底真的假的？我们先来厘清一下传言的源头。这个2万磅载荷的说法，其实最早出现在几家中国军事媒体，而且引用的是分析机构估算，不是美国官方数据。但问题是，美国空军从来没公布过 B-21的真实载弹能力，所以这个缩水说纯粹是靠猜的，而且还被明显往下猜。你想啊，美国好不容易搞出一款全面升级的战略轰炸机，结果载弹还比上一代少，你觉得这听起来合理吗？更关键的是，就连 B-2的官方载荷数据也早被打脸过。根据空军文件， B-2的最大载荷是4万磅，但就在最近，美军进行了一次重大演训，7架 B-2携带总共42枚 GBU-57钻地弹飞往中东战区，单架载弹量达到了6万磅。什么意思？就是公开数字是保守的，实际载荷远超表面值。所以我们合理推测， B-21的官方估算值3万磅可能也只是保守说法，真实能力很可能根据任务模组灵活配置，甚至达到 B-2的水平，或者在部分任务中更高。再说了，现在的空战讲求点杀，不是过去那种越多炸弹越强。如果 B-21能用更精准、更深层穿透的武器把弹药价值放大，那载弹量就不是重点。而且还有一个可能性， B-21可能正在隐藏它最致命的一张牌。你以为它只能投炸弹？万一它未来搭配的是超音速滑翔体、高超音速武器或者 AI 联合打击弹头，那吨数根本不再是衡量战力的唯一指标，而是任务分布能力加弹药智能化才是新的衡量方式。所以说，这种载荷缩水论根本就像是敌方给你丢的烟雾弹。真正的问题不是它能带多少，而是你连它什么时候带的东西来了都不知道。讲到这里，你应该明白 B-21这东西根本不只是买了一批飞机而已，它代表的是美国军方对未来战争形态的一次战略下注。这下注不只是压在隐形技术上，而是压在一种全新的战争控制逻辑上。从过去任务分工明确的大兵团作战，变成未来少数平台控制多重战线的分布式战争，从过去总部下命令到部队执行的链状结构，转变为 B-21这种能自己侦察、自己指挥、自己打击的闭环系统。你可以说 B-21是一架轰炸机，也可以说它是一台空中的超级电脑，更可以说它是下一场战争的操作系统预装包。它能控制 AI 无人机群和 F-35编队联动，甚至还能反向给后方传送前线数据，动态调整打击目标。这些都意味着美国在建造的是一个不依赖地面指挥的空中战争自动化网格，而 B-21正是这个网格的第一个中心节点。这就不是更新一款飞机的问题了，而是你有没有能力跟得上它这种作战系统的问题。从这个角度看， B-21不仅是空军的重磅装备，更是对俄罗斯甚至全球所有潜在对手的一个战略预警。美军真正的数字化战争能力正在全面上线。那你觉得呢？你认为 B-21这种多任务能力会不会在实战中反而造成系统复杂、风险过高？如果未来空战是一个 B-21加一群 AI 无人机打一个国家，你觉得敌方该怎么破解这种打法？你更看好 B-21这种少量高端核心平台，还是倾向未来以蜂群无人机打群架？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高见，我们会在下期视频挑选精彩留言来回应。喜欢这种硬核又不烧脑的军事讲解，别忘了点个赞，订阅频道，转发给你那个也热爱黑科技的朋友。我们下期见，记得未来战争不只是拼武器，而是拼系统。